传说中的半套服务啊，做半套，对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好了，究竟是我们这个趴平界的传奇人物，我们的泡泡酒会晋级到我们的八强呢，还是我们这来自韩国 Winners Crew 有的趴平界米其林宝宝之称的 Dandy 会进入到我们的这个下一轮的 Judge？ Are you ready？ One, two, three。耶！给我们的啪啪就一个最大的暴动声！耶！太精彩了，太精彩了！